大家好，今天再来介绍一下怎么样在网页上加入音效和影片档案的播放。那一般的网页啊，当然我们都是先除了以前的文字图片以外，现在应该要有一些声光效果这样比较容易吸引人。然后如果能够适当的去加入一些音乐然后配合你的网页内容，那更容易让你的网页更加有一些特色所以我们来介绍一下怎么做好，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在网页中播放音乐所以我们一般来讲，网页上的除了是 Web 的 Media 档案以外现在比较主流的话是 MP3 和 WMA。那建议同学们要用 MP3， 因为第一个它档案小然后音质也比较好所以 MP3 和 WMA， 而且浏览器它都被支援的所以应该是比较好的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在 about.html 里面档案加入一个背景音乐。那课本上的练习是希望同学们在这个 about 里面有经验的魅力小岛的后面插入一个音效的方式把它插入一个 beach.wav 的档案把它来插入好了以后我们来做这个动作，然后再回来看首先我们把 Dreamweaver 打开打开以后呢，我们选到档案打开about.html， 我们把 about.html 打开。好，充完魅力小岛之后面我们就选择插入一个媒体，然后我们选择一个 video。好，我们可以选一个 audio， 对不对？我们选一个 audio 的档案。好，选到它。好，各位同学看一下它这边选到档案，媒体底下的一个按钮。当然我们现在是用 audio， 就直接按 audio， 然后再选取 media 底下 beach.wav 那请同学我们再回过头来看我们的操作我们刚刚是选到这里，对不对？这张图片它插入了，这是这张图片的位置然后呢，这是一个声音档，然后我们要选择这个声音档的来源，所以选择这个浏览，然后呢，我们就选择 beach.wav 在 media 档案底下的这个，我按确定。好，那这是在CC 版的话，它其实直接就出来了。那我们要这边来选来选。那这边有一些替代文字等等之类的或者是你要给它 ID 等等都可以好，那我们现在我们把这个东西先来存档，我们先按 F12， 好，让它存档以后来看一下结果。好，你会看到这个画面上面它自动会产生一个 HTML 的 audio 档案，那你播放它就会有一个 audio 的声音出现就是一个 audio 的声音出现。好，这是我们插入一个音效的方式插入一个音效的方式。如果想要在这个网页上面的某一个段，然后有一个音效的播放器，然后可以用这种方式来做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程式码是什么呢？我们刚刚在插入一个音效那个 audio 的档案，它的程式码在这边。它其实写法就是一个 HTML5 的写法这个语法是 HTML5 的语法。那同学们，你的网页是不是 HTML5 是在从最前方来看那像现在来讲这个写法并不是它不只是 HTML5， 它是以前的都可以被支援所以我们现在这个使用的是 HTML5 的写法这是插入一个 HTML 写法。那这样一般的浏览器其实它都可以认得的它都可以认得。好，那我们再继续看一下它的说法我们看一下简报。好，当然在过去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宽高来设定这是 CS6， 它基本上是32，然后呢它的大小可以这样子来做了可以宽高设定为28然后对齐绝对位置的中间
那其实如果你要去对齐的位置，你可以用 DIB 把它包起来，你看你要放在哪边，或者是它的大小都可以去改变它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自己之前的这个 Jupyter 的设定。好，这边它其实没有用任何人来包哈，所以你在那边看的时候，它并没有宽高的一些设定哈，这是以整个 Audio 的大小来讲，它是并没有去让你去可以改的地方哈。所以你看一下属性这里位置哈，这边并没有哈。但是我可以让它 Auto Play，Auto Play 就是自动播放哈。那我可以让它这个静音，这个是静音哈。然后这是重复播放，就一直在重复播放。我假如说 Auto Play 让它重复播放，它就一直在播放，它是不会停的。啊，同学也可以看到上面的，你在这边改的话，上面它的设定就会改掉哈。好 ，OK， 好了以后呢，我们现在就直接来这是有关于音效的部分。我们先这个讲师介绍到这里。